最近晚上老睡不好觉，一直想着粉丝说的对不上焦，对不上焦。B 站粉丝啊给我说，包括很多弹幕现在都在说啊，对不上焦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应该有解决的方法。好，解决的方法来了，就是用人民币。今天啊，我们解决一下最近大家说的我们视频里边对焦差的问题啊。我们对焦差的问题在于我们之前买的佳能的 G7 X Mark III G7 X3 这个卡片机啊，视频拍摄效果非常好，但是对焦非常的差。今天呢，我们把它出掉，不好意思了。那个怎么考啊？是在哪里考呢？11740不行吗？想花椒吗？都是考的。我就梦我家的11740这背来没教成。我今天想着买1018。我是感觉哈，如果说这个机器啊，G7X3不想用的话，然后再升级90，再换到90D，因为你还有90D。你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以尝试一下佳能 M6 二代试试，那个就是能解决你比较小的问题，然后你也不用说再跟 R 很冲突，因为 R 和90D 的重量还是差不多。R 比90D 要轻。M6 Mark II Mark II我试过，你有感受一下吗？行，拿来我试试行，有吧？关键还得再买个新的小广角1122是吗？1122很难买到。傅老师永远是我们的导师。或者如果弄的话，我必须得这个什么广角，必须得买个1122。另外一个，这俩电池还不兼容，你知道吗？不兼容。新机90D，反正就这个数，G7X3。1018还有吗？我已经用了第3个了。这不是有个118？这是新的吗？是啊，行，是新的哈。想要的1018，不是我想要的。当时我知道有红圈1740的话，我就不卖了。我说咱别搞得大家都看着，咱买个这么便宜的机器。呀，这跟便宜贵没关系。90D，来吧，再把它拉开。解决粉丝的愤怒，比任何东西都关键。你是故意的，我觉着，就是故意一个暴涨粉，让粉丝下次看看你这个对焦会不会来一个大的突破哈。大家知道啊，我之前有过一台90D，后来因为太沉啊，然后就把它给卖掉了。后来买了一个 G7 X Mark III 啊，这个就是一个卡片机佳能的，后来做了一个开箱。但是我个人认为啊，它的照片和视频能力还是非常强的。这个卡片机啊，应该能顶得上90D 配1018啊这个头的视频质量。但是有个最大的问题啊，那光圈确实也不错，1.8的光圈，但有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它的对焦能力非常的弱。我们现在看2段我最近拍的视频，能看到吗？40度。40度啊！用卡片机啊，佳能这款卡片机做视频的时候啊，拍视频的时候其实是非常麻烦的，因为你要先等到5、6秒之后它对上焦，你再说话啊，很多时候影响很多的拍摄。用完卡片机我才知道啊，确实单反的对焦能力还是最强的。那之前卖掉90D，其中另外一个原因啊，是由于它的1018头的质量，拍摄视频的质量特别差。我无法忍受，但那时候我又不舍得入红圈的镜头，所以说后来我就卖掉了90D。但是看完佳能 G7 X Mark III 它的对焦能力和 B 站上大家对我的弹幕后来我决定买红圈的镜头，然后配
计划当时是配这个，也就是说前几天大家看了啊，1740的开箱啊，这个镜头我先买的，然后加了一个转接环，然后放在了 USR 上啊，感觉视频能力还不错，效果也不错。后来我就觉得，要不然就把 90D 拿过来吧，因为这样还是比较好看的。我拿出来吧，拿出来之后我们配上这2个镜头，让大家看看效果。90D 啊，还是比较沉的，90D 比 USR 还要沉。新相机的味道啊。1018。给大家说一下啊，我在闲鱼上啊，最近注册了一个号啊，叫做射手座力宏，我会把链接呢放到视频的下方啊，大家可以在上面看一些可能我平常在越野啊，在摄影上面啊，可能有一些长期闲置的东西啊，都在上面。如果看我的视频的朋友啊，还可以打折。然后我们现在来把90D 换上，我们看看实际的效果怎么样。这就是1018和90D 的效果啊，1080P 效果怎么样？很便宜头啊。然后我们再把1740挂上啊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这就是1740啊，还是很清楚的。现在我相信啊，今后可能不会有人再说我的对焦能力弱了啊。我们通过90D 和这2个头啊，解决了我们日常拍摄的这种清晰度和对焦的速度啊。我觉得啊，粉丝们的要求我们尽可能的去满足啊。大家说对焦不好，我们就改掉对焦啊。大家说普通话讲的不好，我们就去学普通话啊。好吧，今天就是这个小开箱视频啊，给大家说一下对焦速度以后会解决了。今天视频呢就到这里啊，拜拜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把这绑上去。